乡下的农村生活。大家都知道，我们家有一个很大的桂皮树，就是这一棵。前2天干旱的时候啊，这边皮都掉了，每年大概拔高1米左右，所以每隔3、4年呢，咱就要锯掉一部分，不然我们这里下大雪的时候，就整个会压断。走，上树。大锯子，幸好现在是冬天呢。看，这是什么？蜂子窝。哇，土豆，一起带你们看一下树上的世界是怎么样。哇，这里还有阳光哎，最新鲜的桂皮，好香啊！这是前2年老爸锯的，就是这些侧枝长得太快了，不太好拿手机啊，这上面。我就说前一段时间老是有小鸟来这棵树上，原来这里有个巢穴啊。现在用不到了，拿下去。拿着边上去。开始锯这个最高最大的了。啊！终于把顶上的这一片修完了，还剩这一只。搞定了，朋友们，现在全部齐平了，要下去了，腿已经在抖了。你打东西了啊？打文球啊！上头的没问题。哎呦，剩下的大枝咱就去拿油锯啊。好了，报废了3根栏杆。我刚刚在上面锯了半天，感觉我自己都腌入味了，特别的香。哇塞，就是干了，拿回去当柴火，还柴火刀。快，要把都是还有的。这冬天呢，桂皮就扒不下来，不然的话，就这一些，够吃2年了。当调味料的话，晚上的做饭柴也够了，回家。咱家的腊肉、腊排骨已经熏了1个星期了。腊排骨是可以吃了，这些腊肉就再等上几天。之前有人说这个腊肉为什么要洗，这就是因为你洗过的腊肉会更干净，不容易沾灰，而且不会黑。这个刚刚锯下来的桂皮树啊，正好熏腊肉。太期待这个腊排骨了！哎呦，这么大一山，来这4根就够一顿了，锯下来。热水洗。今年种的这个木耳有这么4大袋，都还没怎么吃呢，泡一点。下排骨，换个地方切。妈，添火了，准备焯水。好姐给你添来的。抬去了啊！哦，再拔一个灰萝卜，你们俩走远点行不行啊？等一下一脚踩到了不？好大！哎呀，真的是巨无霸，比上次的那个还要大。再把叶子剁掉。上次评论区啊，就对它的名字非常有争议，说不能叫灰萝卜，但是我们这个地区啊，就叫这种植物灰萝卜，欧着吃的。再去上面菜园摘点菜。来2颗大蒜，哇，这个好大呀！这来2朵乌塔菜。这外面是老爸种的乌塔菜，感觉比我里面的还要肥。再嘎1兜，看打霜之后会不会更甜啊？拿回去。排骨应该焯好了，捞出来。肉罐洗出来个没？现在做肉罐番茄，如果煮的话，做的话想的是还是去的肉罐番茄不起来。这些好像没去过。那些闻的，我都几10年没去的肉罐番了。家洗的菜了吧？洗的嘞，噻。今天的这个大蒜叶好粗啊！哎呀，
给它换一下水。炒着吃的就一个一个撇下来，这样粗一点的筋膜就一起扯出来了。先切灰萝卜。看来他也喜欢腊肉汤哦，直接跑到里面去了。再来一刀，在这个腊肉汤里面焯一下灰萝卜，这样煮出来的味道没那么涩，而且会有肉香。分裂。还有上次里面菜园挖的土豆，洗几个，等一下放在排骨里面。切明星块。这个木耳泡发了，没想到有这么多。把这些尾部处理满一道。今天就3个菜呀，咱再凑个肉丸，糯米肉丸，只要蒸一下就行了。煮开上气后再来上15分钟。灰萝卜也焯好水了。你的萝卜很煮不煮的熟哦。熟的，熟不的，就是凉没去的。不会的，说上去哈。锅里来点猪油。大蒜，放排骨，炒好放土豆，加水，炖上，差不多了。稍微来点盐，清楚，再配点木耳，辣椒，拌一下。锅接着熬，咱去熬起它。好。后头这盘还要熬下哈，没熬好。啥噻？你这给你熬的哪排骨？肉黄黄配的哪块不好了？好。劈开下子。来点肥肉，清油，炸香之后来大蒜，放飞萝卜，稍微来点盐，好，多给点颜色，多点水。来点红辣椒、放叶，给它拌一下。出锅。等一下，好起来。倒火，好大的火呀！锅里都烧爆烟了。加水。大火爆炒的乌擦菜，一大盘呢。丸子应该也好了，吃晚饭了，朋友们。我给你绝对就挪了，我给你下，真的肉光换碰香的啊！那是肯定的。我把夹了，哎好。今早给你拉后头就小哈了噻。等一下，糯米头啊？不丸子。不丸子，跟你说啊。哦。味道怎么样啊？好味。我跟各位在锅里煸就下了。我给你拿回来。我往这重点啊。来。哎呀，可惜煸着的那个歪细了火，现在那么香啊！排骨熬好了没有啊？熬好了。还翻根了，这么大，还不送分啊？底下还有锅摆啊！哇！哇塞！一个半来。来，哎呦，又打开。2个崩。哎，我跟搞说过，我不错。一个缺饭，来个丸子，乌擦菜多来一点，排骨，木耳，再来点灰萝卜，先来个糯米肉丸子。这个出锅就要吃了，放冷了就不好吃了。这个口味比较轻，我挺喜欢的。这个乌塌菜啊，霜打过之后果然更甜了。来口锅吧，好香！我感觉它吃起来跟上海青差不多。辣排骨，不咸不淡，刚刚好。来，小王，慢慢吃，慢慢吃。你别抢，你的就放在2楼啊，他们抢不到。自己家种的土豆啊。灰萝卜，这偶尔吃一顿还是蛮香的。
熬好了，吃起来是粉粉的，有点像土豆的那个口感，但吃起来呢，味道有点像芥菜。再来个丸子。